各位好，今天是8月23号星期一，欢迎收看时事亮亮点。首先我们一起来回顾上周的要闻。自七月下旬，巴基斯坦遭受30年以来最严重的洪涝灾害，大批灾民感染肠胃炎，而各种各样的传染病正在蔓延，死伤人数也不断上升。中国首先援助巴基斯坦，在政府与军方两个层面分别提供了援助。英国的国际发展大臣米切尔上周三亲赴巴基斯坦的灾区视察灾情，并且慰问灾民，他也呼吁国际社会协助巴国灾后重建。罗马天主教教宗本笃16世上周三在意大利甘多尔夫堡的教宫也呼吁信众向巴国伸出援手。而世界粮食计划署发言人普拉尔表示，虽然目前的粮食足够供应到9月初，但仍然需要各界援助，以便购买和储蓄更多的人道物资给灾民。丹麦5个救援组织已经筹集了约100多万美元，这笔资金将主要用于帮助灾民获得清洁饮用水和建设卫生安全设施。在阿拉伯海的美国2栖登陆舰上，海军出动16架直升飞机向巴国灾民提供援助。8月13日，在四川发生的特大山洪泥石流灾害，截止到19号，已经造成了16人死亡、66人失踪。四川省共14个市、67个县市、576万人受灾。四川多个地方发生特大暴雨后，多条国道和省道中断，受损公路总长达2100多公里。成都周边那些曾经挺过5.12地震考验的大桥，如今在暴雨和泥石流的连续冲击下，也相继倒塌。在泥石流堆积处，交通被阻，车辆无法通行，很多居民冒着危险徒步越过国道213线。至于在四川广汉境内发生的成宝县客运列车车厢堕江事件，全体乘客安全撤离，并已转达至成都。美国发动伊拉克战争7年半之后，美国总统奥巴马宣布美军战斗任务在本月底结束。美军在伊拉克的最后一批作战部队日前撤离，本月底前驻伊拉克余下的50000人转而负责训练一国部队等任务，也象征着伊拉克战争结束。前任美国总统布什于2003年3月20日发动称为解放伊拉克行动的对伊战争，奥巴马在竞选时承诺从伊拉克撤走军队。去年1月他入主白宫时，伊拉克境内约有14.4万名美军，此后约9万名美军撤出，美军陆续关闭或移交数以百计的军事基地，运走数百万件军事装备。8月31日将标志着对伊战斗行动正式结束，新任务命名为新曙光行动，美军部队将集中训练伊拉克士兵和警察。根据五角大楼公布的数字，迄今共有4419名美军死于伊拉克战争。真龙时事亮亮点，由真龙品牌聚名赞助播出。天高几许问真龙。今天的第一幕蓦然回首，我们要回顾的是最近香港特区政府推出了一系列的措施，试图遏制炒楼风，但是呢没有什么效果。香港金融管理局8月13日配合政府同时出手，即日起1200万元或以上豪宅物业按揭贷款上限定为60%，非自住物业不论楼价贷款上限同样降至60%。此外，任何物业贷款限额不得高于720万元，下月中银行并需为楼案申请人施加息2%压力测试。金管局向银行发出指引，要求银行采取一系列的审慎监管措施。今年9月15日起，银行需为申请人展开利息上升2%的压力测试，在压力测试中，申请人的公款与入息比率不可超过60%。香港金管局总裁陈德霖表示，过去数月香港房地产市场不论豪宅或中小型住宅市场都持续升温，无论交投量和价格上涨幅度都有加快迹象，并警告银行贷款的信贷风险正进一步增加。金管局副总裁阮国恒说，近期楼市炒风炽热已蔓延至一般住宅，而豪宅价格与收入比率已贴近警戒线，今年7月楼价累升3.5%。香港舆论认为政府的这一措施是要给不断高涨的楼市降温，但是此后政府的卖地又出现新的高价，说明政府的措施作用不大。8月17日，香港政府拍卖土地现场竞投气氛热烈，成交价远超预期，
拍卖的九龙地皮亚街老街一幅售得41亿元，尺价过万，而成为九龙地王第二位，超出可供申请购买土地标的底价40%多。红磡一幅售得逾35亿元，尺价直逼万元，成为九龙地王第四位，超出底价更接近1倍，显示发展商对政府新招没有顾忌。香港特区政府的这一系列措施呢，是为了遏制这个最近可以说是越来越猖狂的这种炒楼之风啊，或者是用猖狂来说，有些负面，反正就是越来越炽热的这个炒楼之风。那么香港特区政府其实有一个特点，或者说从港英时代开始就有个特点，就是所谓的小政府大社会。香港的经济自由程度之高呢，长期以来都是名列世界前茅的，所以呢，社会上的所有的经济活动只要是不犯法的，政府都不会去干预。那么现在香港特区政府为什么要出手呢？肯定是因为香港特区政府他们已经察觉到目前这种楼市的这种价格高涨之风呢，已经进入了危险的啊，或者说接近了危险的这个状况。特别是已经楼房的价格呢已经接近97年，我们知道97年也就是在香港回归的前后呢，香港出现了一股这个炒卖楼房的这样的一股狂热之风，楼价涨到了一个空前的这样高度。那么后来回归之后啊，其实香港回归的几乎同时啊，从泰国就开始了刮起了亚洲金融风暴，那么以后慢慢也就蔓延到了这个香港。所以这个楼市的泡沫一旦破裂之后呢，香港的这个楼价就开始下跌了。那么当时又出现了这样一个情况，因为香港第一任的这个特首董建华，他为了使广大中下阶层的民众能够住上公屋，他提出了一个新建85000套这个公屋的这个计划。但是没有想到呢，他提出这个计划正好又跟这个亚洲金融，这个时机不当，就正好亚洲金融风暴刮到了香港，这个楼市和这个股市呢这个狂跌。结果呢，一方面是地产商，另一方面是那些楼主啊，就是已经有了自己楼房的这些有产者，他们就迁怒于董建华，认为楼市和股市这样的巨跌呢，是因为董建华提出了一个新建85000套公屋，因为你这个计划，所以导致这个楼市和股市的这个大跌。实际上这个地产商，特别是这些既得利益者，就是已经买了房子的人，但是因为这个楼市大跌嘛，原来我1000万买来的房子现在只值700万，甚至只是600万，我当然就会恼火了，而且就迁怒于董建华。那么这实际上是倒董的很重要的一股力量。你从这里可以看到房地产楼市价格跟这个经济跟社会的这个关系。那么当前香港的这个楼市又开始接近97年这个水平，但是香港人的收入并没有明显的这个上升，所以这里面肯定就存在着这个地产的这个泡沫，所以香港特区政府要出手。但是同样很明显的是，香港特区政府的这些措施呢没有什么效果，这一切都跟香港现行的这个土地制度是有极大的这个关系的。而且地产商呢，他也根本就不害怕。为什么？整个香港的这个土地的这个制度，这个拍卖土地的这个制度，以及目前香港六大地产商的家族垄断了整个香港的房地产市场，乃至于香港的经济，这样的一种现状本身呢，就这样的一种结构不改变的话，政府的调控措施是没有什么用的。看到这点，也许中国内地的观众会有一种会心的这个感觉。我们知道这个中国内地啊，跟香港一国两制，这个在政治制度方面、社会制度方面、文化制度方面，这个乃至于经济制度各方面迥然不同，差异非常大。但是有一点却是很多人可能也想到了，就是土地制度和这个楼市啊，确实非常的相像。为什么呢？因为中国内